主君，我有事要和妻主说，我们两个先回去了。阿瑶，今日大皇子无事，让他陪你吧。他如今也近不了他的身，那种胃里泛酸干呕的感觉实在是不太好受。阿瑶在星辰那里待了3天3夜，也不知道星辰怎么样了。想想啊，怀孕的女子不敢惹。妻主，我还没和你算算，你刚刚怎么嘲笑我的？本来就是你修的不好，我还不能笑了。妻主，我发现你这是有了孩子，胆子格外的大。怎么，世君被你折腾的不行了，开心了？我胆子本身都是这样的。大皇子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欺负我，我就进宫找陛下告状去。妻主都要当母亲了，还这么喜欢找大人告状呢？你如今怕是不好出门，所以告状是告不了的。妻主可不要忘了，因为你有孕了，那2晚我可是放过你的。如今你身子好了，是不是要补偿我？我有孕的，殿下怕是不能如愿了。嘿，妻主要这么说来，这还要感谢世君呢。他给你请的大夫医术不是一般的高呀，那位医老的医术在整个凤鸾国都是佼佼者。给你开的药，还有世君准备的药材，本皇子都没有一口气见过那么多好东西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当然是我们不放心你待在世君那儿，暗处有人守着了，世君的人发现我们的人并没有阻拦。那位药老来的时候，他在小厨房给妻主煎药，远意可是看着他准备的呢。药老还说了呢，你如今身子很好，除了会有一点疲惫感外，其他的不影响呢，包括留在我府上。殿下，这个时辰是不是太早了？还没有到用午膳的时间呢。哼，没事儿，一会儿妻主累了，睡一会儿再用午膳也是一样的。两人用午膳的时候，大皇子很殷勤地给他布菜，甚至知道他喜欢吃什么，不喜欢吃什么。看来是用了心的。妻主，世君那里你想要怎么处理？主君大致说他的势力我们动不了，是真的吗？动不了，你以后也别和他起冲突，他的武功是不是比你高？是啊，我们动手那一天，应该是他身子不是用内力压制了一些，我们才打成平手的。他那个院子里都是高手，所以我们别去惹他吧。那妻主，你给他那儿待了3天，不怕他事后折腾你啊？风君他，你说什么大实话呢？我如今不折腾他，说不定事后他也会折腾。我不如趁着他不舒服的时候多爽些天。本来我想看在他给我请药老的份上放过他2天，我一会儿还回他的屋里去。哼！妻主，你有没有想过和他和好？你们2个都不互相伤害了。我们2个都没有吵过架的，和什么好啊？我都不知道他想要什么。算了，和你也说不清楚，我们的事情你就当做不知道吧。妻主，世君能给你请来那么有名的大夫，还有那些药材，我觉得世君心里是有你的。心里有我？他现在对我好，肯定是看在我肚子里这块肉上。也有这个可能，毕竟如今女子有孕率低，都想有个孩子。妻主和世君中间发生的事情，我也不能说什么。以后我看到他，不会再故意找麻烦了。以前进我后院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他的势力，我知道后都觉得这个人的脑子里有泡，这么大的势力了，想要什么样的女子没有呢？还非得来霍霍我，还说让我怎么对主君就怎么对他，不喜欢他就装得像一点。我看他是当老大当久了，太无聊了，想体验别样的感觉，才如此的吧。妻主，要是之前世君说过这样的话，我觉得他真的有可能是心里有你的，只是不善于表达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之前那样对你的时候，你觉得我喜欢你吗？我父君在我小的时候经常虐待我，有时候甚至把我关起来，不给我饭吃。我只能忍耐着，等大一些的时候，我用计让母皇看见。
母皇给我找武功高手，我就开始练武。但是我父君还是不死心，大概他心里不喜欢我母皇，对付不了他，就想尽办法折腾我。所以呢，我只能疯一些。还有谢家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谢家那个嫡女之前进宫差点沾污了我，从那以后我见到女子就很恶心。当我得知我父亲给我找妻主的时候，我就想提前把自己给嫁出去。母皇也给我选了很多世家女，她们表面上多好多好，实际上好的没几个。好的那些人，要么是家族不显，要么是不愿和谢家对抗来娶我。我在母皇那里听到过你的名字，就派暗卫去调查你，最后查出来你对郎君特别好，我就策划把你掳到皇宫。其实那次密道之后，妻主，我就真心想嫁给你了，因为从未有人会坚定地站在我的身前护着我，你是第一个。但是我一直不敢告诉你，一怕你知道我的心意，以后会不重视；二怕你心里没有我，我自取其辱。妻主，我觉得星辰和我很像的，我是因为自小生活不好，很压抑，想要变强护住自己。星辰能到这个程度，想来付出的努力怕是更多。这也许就是强者之间的共鸣。殿下，有些事情我不知道如何去说。星辰，我如今真的不知道要如何，而且我们控制不住他，也没有任何做决定的能力，所以如今这样也挺好的。互相折腾吧，总有一天他腻了，说不定就离开了。殿下，你刚刚是在给我表白了吗？我才没有。是吗？殿下，你如今这样挺好的，我很喜欢。真的吗？我什么也没说。大皇子有些慌乱尴尬的直接起身离开了。苏月瑶笑了笑，没有说什么，用过膳后就起身往林雪居去。既然要折腾，那就继续吧。女君，世君有事请在屋里和二阁主相商。我不进去，我在院子里等着。不一会儿，屋里传出来的声音被苏月瑶听见了。星辰，这是药老新研制出来能让你不吐的药丸，你快吃了吧。我不是不让你回了吗？要你拿回去吧，我不吃。星辰，你想吐死吗？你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要是来个仇家，就能直接把你砍死了。你这是专门让苏月瑶来折腾你的？星辰，你能不能清醒些？世间的女子多薄幸，咱们看的还少吗？星辰，你回去吧，我心里有数。你有数？你有什么数？你要是喜欢他，就明说啊。如今这府上如此平静，不是安排天字辈的人守着了吗？还有地字辈已经处理多少不怀好意的人家了。杨家最近的生意几乎被断得干净，甚至是跟着他们的官员都在一一倒戈，落寞是早晚的事。还有那个谢家，在边城的兵权你顺便也给拔了个干净。你找药老回来，给他调理的药材，1000年的药材，你说用就用了，这些你怎么不告诉他呢？还有你让药老研究那个药丸是什么意思？别以为我不知道。如果成功了，女子有孕率高了，那些世家也就不盯着苏月瑶看了，你就能护着她了。她就是个没良心的，你还这么由着她折腾你。苏月瑶在门外断断续续地听到了一些。星辰为她做了那么多事情，不是为了她吧？是为了肚子里的孩子。星辰，以后不准再直呼他的名字，他以后会是嗜杀阁主母。还有这些是我想做的，为何要告诉他？把药拿回去，我不需要。算了，有一些给主君送过去。星辰，我的命令不听了。唉，我知道了，但是星辰你的身子之前一直有暗伤，我心里有数，你回分阁去。我不和他起冲突，能不能留下来照顾你2天？星辰，我们可是一起陪伴10几年的兄弟，我真的担心你。我最近不会露面，
阁中的大小事情不能没有人处理，你回去吧。此时在门外的苏月瑶陷入了沉思，星辰做那些是为了什么？他又没有开口说要让他帮忙的。原来他无形中成了那么大的情，关键是这情还是他目前需要的，讽刺得很呀。什么人？苏月瑶站起身想要离开，刚一动，屋里的清晨就出来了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又来折腾星辰了？女君，你行行好，让星辰养2天如何？你刚刚说的话都是真的？什么？什么话？星辰对付杨家、谢家，还有府周围有人守着，把有问题的人家都给解决了，还有药材之类的事情，是不是真的？星辰。屋里传来星辰冷冷的声音。清晨下意识的一抖，要完，他想进屋去，这不是他能掺和的。你站住，给我说清楚了，是真的吗？姑奶奶，我不能说，违抗命令他会脱了我一层皮。你不说，我自己去问。苏月瑶直接走到星辰的床边，星辰一瞬间就开始干呕起来。那些事情是你吩咐人做的是吗？星辰看了一眼苏月瑶，避开了他的视线，没有说话。说话呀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重要吗？重要吗？他没有想到这人会说出这3个字来。这个是药老研究缓解男子呕吐的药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把药给我吃了，咱们好好说说。你做那些事情的原因，我今日就是要弄清楚。你星辰到底想要什么？是喜欢我才做这些事情的，还是因为我肚子里有你的孩子，又或者是什么？但如今有了孩子，怕是有的牵扯。此时不弄清楚，他心里怕是更乱了。天一，送女君出去。话音刚落，天一一身黑衣出现在屋里，对着苏月瑶说道：女君请回吧。星辰，你在逃避什么？我让你吐了3天，你不曾让人把我撵出去。我想要问清楚，你倒是不愿意说了。天一，女君请。我就是不走，你还能让他动手不成？好啊，你想吐是吗？那我就成全你。苏月瑶一个上前，直接趴在星辰的身上。星辰此时干呕得更狠了。天一看到此情景，立马低下了头。这是不是要打起来了？阁主发令的时候，从来都没有人敢违背呀。女君竟然不怕，还敢上手，这么折腾阁主，真的是太刺激了。他会不会被灭口呢？阁主所做的事情，为何不愿意承认呢？阁主是怕女君带着这些情谊对他死缠烂打，还是怕女君看不上这些小事儿？难道是阁主在试验女君？苏月瑶紧紧地压住星辰，星辰又怕伤着他。天一站在一旁低着头，各种脑补着。天一，天一听到星辰的声音，立马做出了反应，直接很轻地拉了苏月瑶一下，一个用劲儿，两人出了房门。苏月瑶气愤的还想进去的时候，天一挡在门前。女君，求您别进去了，不然奴们怕是没有命了。哼，苏月瑶，你就见不得星辰好是不是？我为何要让他好？还有什么值得我对他好的？连做过的事情都不敢承认。谁说他不敢承认了？没有他的命令，我们谁敢做？原来确实是他下令做的。你诈我的话。星辰既然不想见我，那就以后也不要来见我。清晨有些头疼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这星辰发起怒来，谁都扛不住。他还是回分阁躲几天去吧。之后他一个闪身，直接离开了。星辰让他自己霍霍吧。出了林雪居的苏月瑶咬牙看了眼里面，不见我，哼！以后他要是再来，他就不姓苏。喜欢不喜欢的，想要什么不要什么，为了孩子，不就这几样原因吗？还怕承认？一个懦夫，气死个人！苏月瑶气得回到主院，直接去了书房，走到窗前，看着窗外的景色，他不是最不在意星辰的吗？为何会如此生气，甚至心里有一丝失落？他真的是没出息，哼！为了一个伤害过自己的男人去浪费心神，他以后不过是他肚子里孩子的父亲而已。
这几天也算是烦够了，下面还有好多事情要去安排呢。如何抵抗世家的势力，如何稳住女皇，都是他要做的事。星辰这个人，怕是永远都不会知道他安排了什么，要做什么，他也不会给你说上一句，感觉真的是无力。所以还不如从一开始就不要指望他什么，他的那些势力从头也不是他有能力指挥的。春日，给崔府送上拜帖，明日我去提亲。好的，女君。这2幅画明日带到崔府去，我们去找主君。苏月瑶到杨千寻门口的时候，发现屋里有人。女君，主君有客人。回女君，是一些铺子的掌柜，有事要和主君相商。我知道了，等主君忙完了，我有些事情要和主君说，让他去院子的亭子里找我。好的，女君。苏月瑶抬脚去了院子里的亭子。药老说他的脉象弱，再过1个月，其他大夫就能把出来双生胎。接下来1个月，他是不是要加快速度把其他人给娶回来？阿瑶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芊芊，你不吐了？星辰让人给我送了一瓶止吐的药丸，服用之后肚子里舒服多了。看到阿瑶虽说不舒服，但是能忍着了。好吧，不愧是药老研制的药。关键是这人刚把自己撵走，这边药丸就送到了杨千寻这里，动作真快呀。芊芊，我准备明日去崔家求娶崔一阳，聘礼画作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其他礼品你帮忙安排吧。这些我提前已经安排好了，阿瑶明日直接去就行。趁着我有孕前2个月能出门，我准备1个月内把荀家和桓家的婚期都定下来。哈，我知道了。芊芊，如今我双生胎的脉象较弱，再过几天陆院守来把脉，怕就是能把出来了。陆院守那边原意会说陛下要提前告知，想来是可以瞒到阿瑶生产那日的。也就能瞒4个多月而已。阿瑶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没发生什么，我已经让春日给崔家下帖子了。书房里我写了一篇孩童的启蒙文章，你有空去抄写出来，放到书肆里去吧。阿瑶如今是双生子，别累着。今日大皇子在府上，怎么不见他陪着呀？不用，我临时从星辰那儿回来，有春日他们陪着，就不会发生什么事情。阿瑶，以后你身边必须有郎君陪着。我知道了，你看着安排吧。以后我都会在主屋或者书房，除了必要，我不再出门了。翌日，苏月瑶在陆远义的怀里醒来，两人简单用了早膳，就准备出发去崔府。远义，我去求娶，你跟着，崔家会不会有意见？你别误会，我没有其他意思的，不是去求娶郎君，带着家里的侧君去，怎么感觉有点奇怪呢？如今你情况特殊，我陪着是最好的，崔家能理解的。那就好。两人到了崔府的时候，发现崔一阳等在门口。月瑶，你来了。等很久了吗？不用特意等着的。没事儿，我平常训练比等月瑶辛苦多了。见过侧君。副统领。一阳，这是我画的2幅聘礼画，你回去看看喜不喜欢，不喜欢我再给你画。月瑶画什么我都喜欢，你如今身子重，不要太劳累了，没有也是可以的。孩子还未满1月，不是很累的。再说我娶的郎君都是要有的。月瑶，我母亲不太喜欢我和父亲，所以一会儿她要是说了不好听的话，你也别介意。要是她说的难听了，你反驳我也不介意的。如今啊，你有孕了，任何人都不能伤害你，包括女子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看着办的，放心吧。苏月瑶听到这里，心里还是很满意的，最起码没有让自己一味地让着他母亲。妈宝男他可不喜欢，那种拎不清的男子，一味委屈自己妻子男子，他最讨厌了。3人到了会客厅，主座上坐着的应该就是崔阳的父母。晚辈苏月瑶见过崔家主和崔夫人。月瑶啊，赶紧起来啊！你如今啊是有身子的人，不用多礼。哼，家主，苏女君不过刚刚有孕不到1月，我可是她的婆母，怎么不能受她的礼了？母亲说的是，我有孕的时候，不也是跟母亲请安了吗？苏女君，你和易阳已经领了婚书，
按理说你已经是我的儿媳了，今日顺便把茶给敬了吧。妻主，母亲。崔父和崔阳同时开口。崔夫人比陛下还要大吗？苏月瑶，你这是何意？我前几日娶大皇子的时候，陛下那里我也只是行了礼就把人娶走了，你上来就给我摆婆婆的谱。再说如今可不是我嫁给你儿子，而是你儿子要嫁给我，想要敬茶找你女儿的郎君去。苏月瑶，你敢忤逆长辈？你的行为像是长辈能做的？我如今也是有官职在身，入文人馆的文人，关键是我有孕了，杨家、谢家和我对上，我都不曾吃亏。崔夫人上来就如此，是看我身后无家族好欺负，还是不喜欢你的大儿子，故意刁难我，让我对他不喜，以后他嫁给我，入了我的后院，我不好好对他？苏月瑶，再怎么说，母亲也是大哥的长辈，你怎可如此？我记得崔家主当年是娶的崔夫人，易阳就是这崔府未来的主子，你哪位在这指手画脚的？我娶了崔易阳，以后我就是这崔家的主母，我的孩子也是要继承这崔府的。苏月瑶，你怎么敢这么说？你们生的孩子又不会姓崔。谁说不会？当初易阳要嫁给我的时候就已经说明了，我和崔易阳以后有的孩子不管男女都会姓崔呢。苏月瑶，都闭嘴！今日是苏女君上门求娶和易阳定下婚期的日子，你们要是不想看，就回你们的院子去。家主，你怎么能如此偏心易阳？哼，我偏心不偏心，妻主能不清楚吗？父亲可以把选好的日子让人拿出来吗？我没有别的要求，易阳要是嫁给苏月瑶，就必须把老三也娶了。崔夫人，我觉得你还没有看清楚我的为人。当初在大殿上，那么多世家公子我都拒绝了，你觉得你的三儿子有什么好的，让我娶？我苏月瑶的后院不是谁都能进的。苏月瑶，我可是你婆母，你一再忤逆我，我有权不让易阳嫁给你。陛下已经赐婚了，崔易阳也和我签了婚书，您怕是做不了主。还有啊，崔夫人，我觉得你的诰命也可以不用要了。